大家好，我是张，欢迎来到学长开箱。那学长的频道会在每周四更新精品咖啡的一些器材啊，以及教学的一些知识齁，所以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呢，欢迎按一下订阅以及小铃铛，就可以收到最新的推播咯。那我们今天要开箱的东西呢，是这一套，看到了吗？非常户外元素的Minos 最新的探索系列的整套的器材齁。那我们就开始来为大家分别介绍这是探索系列的所有的品项齁。那第一个呢是这个不锈钢的滤杯，可以看到齁，里面是不锈钢材质，那外面呢是烤漆，下面还有一个飞盘齁。那这样一套呢大概是120克左右，非常非常轻量级的齁。然后排气效果也蛮好的齁。那这次的这个探索的这个滤杯呢，它的风味特色需要先跟大家描述一下齁，因为大家有没有看到它的底座这个洞其实是偏大的尺寸齁，偏大的尺寸。然后肋骨呢其实这样摸齁蛮明显的，蛮清晰的齁，蛮凸的。但是呢它是下半部的部分呢是比较密集，到了上半部呢是比较没有那么密集。所以呢这个滤杯呢它也是到了比较高水位的部分呢流速会稍微放慢一点点。但是因为它的孔洞很大嘛，对不对？所以它整体流速是非常非常的快的齁，所以整体喝起来呢风味也算是比较偏清亮，但是呢它的甜度是比较高一点点的滤杯，所以这是这个滤杯我蛮喜欢的齁。那它最需要被注意的部分呢，就是各位你在冲煮的时候呢，可能比你传统用 V60 啊或是比星芒要稍微再磨细一点点，因为它的孔洞比较大啦齁。这个滤杯这是01的，很可爱。然后第二个呢就是这个看起来是一个普通的不锈钢杯齁，可以看到跟这滤杯是同样的色系啦，里面也是不锈钢的齁。但是这个不锈钢杯我觉得蛮喜欢的，一来齁它的外形很可爱嘛，但是二来它其实有做了很多的小细节，大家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一个户外用的分享壶齁，或是下壶就好了。为什么呢？因为呢它这个看起来齁容量好像没有很大，但这个容量呢刚好是 320cc， 所以就是等于说是学长也习惯用的就是冲300嘛齁，咖啡量呢是刚刚好的齁，然后还有一点点空间。然后第二部分呢是它这次的这个上半部的这个边缘的部分有做这个翻口的设计，有看到吗？翻口设计，这个设计其实很重要齁，因为一你在旧口的时候你会觉得比较舒适齁，你的咖啡的流进你的口腔里面会比较舒适。二来是当你有做这个翻口的这个修边的时候呢，当你需要做分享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利用这个翻口的部分。譬如说，假设我们今天在外面哦，我当下壶想要分给别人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它的分享是非常的舒服的，几乎是不太会有流口水啊，或是水太小的情况之下，也不太会有会喷出来，或是弄得手湿大大的状况哦。所以这一点我觉得是，设计上面是很有道理的哦。它也试图的，除了让它当独享杯之外呢，也让它当做一个分享杯。那当然你自己要饮用也可以。OK， 那学长刚才冲完以后，有一个小注意事项想要提醒大家哈，就是这个杯子呢，它设计上面当然是可以单独直接就口，也可以直接当分享杯嘛哈。那还是建议各位哈，如果你要单独就口的话呢，因为它本身是全不锈钢的，所以刚开始入口的时候会觉得比较烫齁，所以建议齁你可以稍微放一下下，不要太急着入口齁。那可能在用不锈钢杯的话会让你特别觉得它很烫齁，所以呢如果你急着想喝的话，建议呢你可能就是把它当作分享壶倒别的杯子里面喝。那就让我们继续往下介绍咯。那它第二个优点呢，就是当你如果是比较多人去露营，或者说你可能有两个人啊或三个人，你要出去爬山的时候要带这个杯子的情况之下，你是可以把这个细胶圈圈齁，把它先脱掉以后呢，你是可以做叠合的齁，所以你就可以好几个叠在一起齁带出外面齁。那这个其实很贴心啦，因为大部分的下壶它是不可能齁，像这种任何一个下壶它是不可能给你去做叠合的嘛齁。但是这一次呢它的设计上面就是可以好几个杯子可以让你叠在一起，是使用起来呢就觉得很符合户外的需求啦。所以这次这个不锈钢的这个分享的杯子我觉得挺好的齁，确实蛮符合户外的需要的。然后第三个部分就是这个啊，这个就是除皱罐齁。除皱罐其实相对很单纯，就是颜色很漂亮，然后它是一个胶条的设计，但是它没有的锁齁，它不是可以锁，它其实就是胶条放下去以后呢它就密封了齁，但是原则上空气不会进去，它还是有一点点吸附力。OK，
会有吸附力。那这一罐呢，可以装60克的豆子哦。所以呢，如果比如说你是露营，想要多带几种口味哦，可以各带个两三罐啊，其实就是很漂亮了哈。这个小东西就让大家露营的时候质感再好一点点。那还有最后一项呢，就是这个。这个是 Minos 的滤纸包哦，做的也是很可爱哦。然后材质，这个材质其实是个 好的材质哦，它防水啊。这边也可以看到拉链的部分也是防水的拉链哦，所以整体防水真的，如果你去外面登山用这个的话，对你的滤纸保护是很有帮助的。然后可以看哦，拉开里面可以放01或是02。的滤纸都可以放哦，大概可以放很多张吧，应该可以放30-40张用不完哦。那我连爱乐压滤纸我都放进去哦，所以这个我蛮喜欢的，很可爱哦。然后整体呢就是一个 set 啦哈。那这次的探索系列我真的觉得蛮用心的，风味的部分我们待会会直接做重组哈。那我最后再跟大家补充一下，如果各位想要做户外，因为学长之前介绍过这种哈，像哈利欧的这个系列呢，就是细胶的。学长之前介绍过这个 Minos 他们出的。水母啊，或者是甘霖哦，就是也是细胶滤杯，这两个差异是性在哪边？会跟简单跟大家讲一下哦。第一个是，如果以轻量来说，这个细胶的呢，绝对是更轻更轻的，因为学长刚才测了哦，这个连底座大概是75-80克哦，所以就是非常非常轻。这个不锈钢呢，它毕竟是金属的哈，它的。重量大概在125左右哦。那如果你不带这个底座呢，这个不锈钢滤杯本身大概是85左右，会重一点点啦。但是其实这两个差异性没有到非常非常多，其实都算是比较偏轻量型的。但是如果你非常非常讲究，连那个20-30克、30克都觉得是不能叠上去的话，那你第一优先选择绝对是细胶的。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它的收纳哦，当然细胶的我是可以压嘛，可以压可以折。所以呢，如果你要塞在包包里面，你的空间真的是很挤很挤的情况之下，这个还是占一点优势，这种细胶型的哈。但是呢，如果对你来说多30-40克没有差的话，我还是会觉得不锈钢的喝起来它的轻量程度会比细胶的再好一点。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都知道嘛哈，这种细胶它毕竟是软软的哦，那它我的滤纸贴上去的时候呢，它会服贴的程度会比这个严重哦，因为这个。不锈钢滤杯它的肋骨还是比较凸的、哦、比较凸的肋骨它能让我的空气排出呢会更顺畅一点点、哦、所以如果要比较这两个风味的稳定性还有风味的细节度的话呢，这种不锈钢的可能还会再好一点点。好，那了解了这个差异后，我们就来充足一把吧。那我们准备开始充足啦、啊、那设备就在这边了。那今天使用的秤呢是哈利有出的一个很新的迷你秤 ,OK, 它的重量是非常非常轻。但是还没上市，所以呢希望之后会为大家做介绍齁。好，那我们先把这个下壶的部分放上去。然后呢这个是我们的滤杯。然后滤纸套 ,OK, 滤纸。OK。好，折完以后你会看到齁，其实滤纸呢它是会略微的比滤杯高一点点的齁，那是因为说它的滤杯故意呢它的上缘有做稍微小一点点齁。就是为了让各位在户外圆的时候呢，空间不会太大，然后就比较 fit 一点点。好，那我们使用20克的咖啡粉，拍一下啊。这个滤杯呢，它的落水口呢是比较大的吼，所以呢，我们研磨度的部分呢用的比较细一点点会比较好喝吼。那学长呢，平常呢用比较细的研磨的情况之下，比较喜欢用一刀流，所以这个滤杯其实你搭配一刀流来使用的话呢。也是相当好喝，而且很简单的哦。OK, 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好，时间按下去，正中间给水，可以看到哦，我的粉尘会很漂亮的膨胀，对不对？然后呢，这时候你维持你的给水的稳定度就好了哦。你就在正中间大概一个指甲片大小的部分呢。缓缓的绕圈哦，不用往外绕，可以看到我的粉尘整个膨胀的很剧烈哦，啊，一路给哦，先不用停，然后一路给到大约250左右，250左右呢，然后往外绕，让所有的粉呢都吃到水就完成了 ，OK, 好。那呢，你最后呢，你在冲完以后呢，可以稍微把我的滤杯这个稍微提高一点点哦，稍微观察一下，
好，因为呢，这个滤杯它底座呢，它比较深一点点，所以如果冲300情况之下，有可能你的滤纸会有少部分会碰触到咖啡粉，所以呢，可以冲完的时候稍微拿起来，然后就可以把你的滤杯收起来了。好，可以看到哦，冲完以后呢，它大概就是在 8.5 分满的部分，所以呢，如果你在最后的时候可以稍微提起来一点点，那它的尺寸就刚刚好。那它这个设计当初也是为了让每一个滤杯也好，下午也好，都能够非常 fit 啦，所以它的尺寸就做得很刚好、喔。那我们来试喝一下，可以看一下哈、喔，这个是很适合用来做分享杯的。哎，好，用起来很舒服。嗯，做一刀流的情况之下呢，整体喝起来很清亮，而且甜度还是蛮高的，很舒服。所以这个滤杯呢，本身呢，它的流速非常的快哈、哦，像刚刚的一刀流，我们可能一分多钟就冲完了哈、哦，那就注意一下，磨细一点点会让它的风味更饱满哈，然后甜度也是蛮不错的。那整个系列呢，都是蛮贴合户外的需求的设计哈、哦。那如果各位有户外需求的话呢，也可以去了解一下哦。OK， 那我们的这次的开箱就到这边为止，我们下次见哦，拜拜。